嗨，我是吹乐乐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主题是冰箱异响，哒哒哒的巨响，怎么解决修理？我们今天主要分享冰箱异响可以简易处理的情况有4种，也就是属于下面的这4种情况的冰箱异响，我们都可以自己手动进行解决。这样呢，我们就可以省去了打电话叫售后上门进行检测、上门服务费。好的，第一点就是冰箱顶部杂物共振异响，也就是冰箱的顶部放了一些杂物产生的共振异响。那么我们只要把上面的杂物先移除，看一下是否能解决异响。第二，冰箱不平导致的嗡嗡异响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冰箱的底部4个角是否都接触了地面，如果没有接触地面的话呢，那我们用扳手把它4个角进行调平，冰箱的4个角都需要接触地面。第三，冰箱隔板或压缩机底座没有固定好，有时候是冰箱的一些隔板或者是冰箱底座的螺丝等等松动，那我们把它重新固定好就可以了。第4种冰箱异响，也就是我最近遇到的冰箱异响，声音特别的大，我让大家听一下。大家可以听到声音非常的大，这个声音主要是由于门没有关紧，导致空气进入，然后在排气口和排气的内部结霜了之后，和排气扇产生摩擦造成的声音。这种声音怎么解决呢？解决办法其实也非常的简单。第一，下层的食物移到上层，一般排气口风冷的排气口在下层，那我们只要把下层的食物冰冻了之后移到上层。第二，如右图，冰箱的上层门关闭进行保温，下层开门进行除霜。第三，断电5个小时左右进行除霜。第四，除霜完毕之后擦干净冰箱内的残余水汽，然后即可恢复使用。好的，经过上面的简单排查和处理，我们可以解决一些日常的冰箱产生的异响。如果通过上面的4种情况没有能很好的解决冰箱的异响问题，那么我建议大家我们还是要拨打官方的售后进行上门进行维修检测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希望大家能喜欢，有什么不明白的地方大家可以在视频下方进行留言，我会第一时间回复你的。如果喜欢吹乐乐的视频，记得点赞订阅分享，吹乐乐一键3连，有你好看，我们下期见。